心啊，我许愿你是否记得。流星啊，我睁开眼，燃烧后消失的梦啊，看见你刚从天上飞过，看见你带着月色滑落，双手放在胸口飞，看见你像夜空的彩虹，看见你像追梦的烟火，我张开了双手，请带我走。收看元气星魂特别节目《元气大抢答》，本节目为元气星魂小知识相关的有奖抢答，主持人就是我，大家最喜欢的青春靓丽十九岁美少女厨师美琪，呀吼！本节目由本人的美琪小吃店特别赞助播出，欢迎各位观众多多光顾哟。好了，事不宜迟，下面就来介绍本次元气大抢答的双方参赛选手。首先是，噔噔噔噔。红组参赛选手祥风和古力，大家掌声鼓励一下。嘿，大家好，我就是要成为冒险王的男人祥风，这边是我的好朋友古力，多谢各位支持。大家好，我是古力，我是祥风的死党，也是那边做主持的美琪姐的弟弟。我说老姐啊，能不能放点水啊？哈哈哈哈，古力你说什么呢？当然不行了，你姐向来公正不阿，题目难度不会降低的哟。你们俩都快给我把皮绷紧了。是美琪姐，是美琪姐。对于我们问答节目的公平性，各位观众可以绝对放心。下面再介绍另一组参赛选手，他们就是，哇，绿组参赛选手居然是来自外星的挑战者阿基里还有达娜，大家给点掌声欢迎。肌肉就是宇宙的哲学，各位蓝心观众大家好，请支持力大无穷的破坏神阿基里。哼，愚蠢，告诉各位蓝心小观众，像我达娜一样聪明好学才能找到毁灭地球的捷径哟。你们不就是外星人吗？外星人出现了。老姐，你怎么可以让外星人上节目？我一视同仁，才不管什么地球人外星人的。顺便借这个机会问问两位来自外星的朋友，你们来这参赛的目的是什么？当然是为了了解蓝星的娱乐文化，进一步找到战胜你们的方法。虽然我很想这么说，是因为哈曼大人他说赢了这个节目的话会获得一个神秘礼品，他想知道那是什么礼品，就逼我们一定来参加比赛。好可怕。看来绿组的两位参赛选手暂时陷入了混乱。不管他们了，来介绍一下今天比赛的规则。主持人将会提出和之前故事有关的问题，选手按按钮进行抢答，之后可以从大屏幕的故事回顾中验证他们是否答对了。如果答对了，就会从上方掉下一个玩具哟。最后哪组获得较多的玩具就能胜出比赛。好了，我们的比赛正式开始。首先我要提出第一个问题，最初的星魂战士裂空焰是怎样被召唤出来的呢？请红组回答。呵呵，我从废弃跑车里用星魂石召唤出来的。答对了，第一时间就瞬间答对了，不愧是我们的主角。现在我们来看看大屏幕。
红选手回答正确，红组加一分。原来是这样的比赛呀、啊！哼，我们才不会输给你。看来绿组战意高扬啊！下面的问题是，第三个星魂战士啸天寒又是怎样被召唤出来的呢？开始，红组请回答。我在卡姆伊雪山用星魂石召唤出来的。回答正确。当时的情形是怎样的呢？请看大屏幕。这些小鬼还挺机灵的嘛！可恶！哎呀，一转眼绿组已经被领先了两分，再不加油的话可就不行了哦！好烦啊！快出题吧！好好好，第三个问题，第二个星魂战士天驱雷是怎样被召唤出来的呢？红组提前抢答，失去资格，绿组选手请回答。这个我知道。星魂队长用星魂石从警车上召唤出来的。恭喜阿基里选手回答正确。那次明明是我给了你强力的魔音兽的，你还有脸说？当时的情形究竟是怎么样的呢？我们来看大屏幕。你看，怎么想都是你的错，扔什么警车啊！你让啸天寒被召唤出来，我都没说你啊。总之，恭喜绿组追上一分，下面一题可要注意了。下面一题包含两个小问题，答对的话就能够加两分。如果红组能够再接再厉，比分差距将一下子拉大。不过要是绿组得到这两分，就能一下子反超哦。哼，别小看我们了。请听题，请说出镇山甲、空影两名星魂战士分别是怎样召唤出来的呢？由红组抢答成功，请回答。镇山甲是我们想要复合啸天寒的时候从铲车上召唤出的，而我也意外的从战斗机上召唤了空影。两个问题都答对了，恭喜红组。来看看当时的情形吧。就是这样，红队再加两分。哎呀，不公平啊！那两个星魂战士，我们见都没有见过。就是不公平。哈，今天的出题范围可是至今为止所有的星魂战士哦。谁让你们合范领那么早？你们这些小孩子，用的是什么口气啊？这么不尊重人！小屁孩长大啊！哈，怕你们不成吗？来呀，来呀！是谁在十一级里被两个小孩打得嗷叫的？你们要是敢在我节目上闹起来，后果会有多严重？你们早应该知道的吧？多谢几位选手的合作，迄今为止已经召唤出五位星魂战士，他们都是通过人类的智慧结晶、各种先进的交通工具变形而来的。下面的环节我们来轻松一下，欣赏星魂战士变形时的英姿吧。哈哈哈哈哈哈。
你放这些谁懂啊？话又说回来了，怎么都是星魂战士的镜头，没有我们吗？啊，这是怎么回事啊？抗议，外星人没人权。好了好了，你们别急嘛，下面一个环节就是鸡兽相关，一共三分的大送分，由数个看图回答组成，要是连续答对的话，最后还有附加礼品。请看大屏幕出现的这个外星鸡兽，它的名字是什么呢？抢答开始，绿组请回答。地狱堡垒。回答正确，恭喜绿组，绿组加一分。下面请看大屏幕，这是我们的下一题，由绿组回答。超电螺旋兽。恭喜绿组答对了，再加一分。最后一题请看大屏幕，这只鸡兽的名字是。红组请回答。我知道，是钻头兽。红组回答错误，下面有请绿组回答。正确的名字是巨魔机械兽。回答正确，绿组加一分。啊，怎么都是他们赢啊？嗯，后面两台机体你们明明没见过，怎么可能知道名字的？哈哈，鸡兽的命名可是有规律的。嘿嘿，名字一定要狂霸帅气强，你们这些徒劳冒蓝星人不明白的。下面将按照规则来决定送给绿组的特别奖品，幸运大转盘。来看看幸运奖品到底是什么呢？转转转，转出好运来。恭喜，奖品是你们两人都最怕的东西。什么？请收下你们的奖品吧。他们大人，你们两个不中用的，节目都进行一半了才拿到和那边的小屁孩一样的分数，这点事情都做不好，我看你们是不想活了。啊，饶命啊。各位观众不好意思，我们休息一下进广告。锵锵，各位观众欢迎回到元气大抢答节目现场，刚才节目出了点小差错，现在已经一切恢复正常，我们的节目也迎来了一位新选手，来自外星的哈曼小姐，有请哈曼小姐进场。你们这些蓝星俗物都跪在我哈曼的脚下吧。哈曼小姐看来对本节目的奖品志在必得呀。哼，那当然了，最终奖品一定是我哈曼的囊中之物。绿组志在必得，下面就进入下一个环节吧。本环节围绕星魂战士的必杀技来提问，下面的题目请看屏幕回答，说出屏幕上出现的星魂战士的必杀技。绿组回答。裂空焰的所有必杀技，裂空斩，烈焰冲刺，烈焰暴击，就这么简单。全对，一上来这么难的题目居然全对，太不容易了。哼，要是连这么简单的问题都答不出，岂不是有负我哈曼之名？他是谁呀？怎么会知道我们的必杀技的名字呀？我不记得我们和他战斗过呀。既然答对了，就让我们来欣赏星魂战士裂空焰的华丽必杀技吧，一共有三个之多。加一分，恭喜绿组。红组也要加油啊！下一题请看大屏幕，又是绿组，绿组请回答。天驱雷的必杀技是雷音咆哮，没错吧？再次回答正确，不愧是非常了解地球的敌军将领啊。哈曼小姐来看看大屏幕吧。就是这样，现在绿组已经超过红组两分了。
不愧是哈曼大人啊，出手不同凡响呢。那还用说，可恶，怎么他记得比我们还清楚？他到底是何方神圣啊？他们这样算不算以多欺少？有三个人啊。不算吧，阿基里的智商是负数啊。喂喂喂，我智商再低也还是听得出这句是骂人的话。下面我们来增加一点难度，两组选手注意了，下面将播放星魂战士混合战斗画面，请将他们的名字连同必杀技一起讲出来。有请绿组，请回答。啸天寒的啸天暴冰，镇山甲的镇山暴，还有空影的幻影旋风。哇，真是太令人难以置信了，一个人说出了全部星魂战士的名字和必杀技，不愧是哈曼小姐，知己知彼，百战不殆。那个哈曼了解得这么详细，难道他一直暗中观察我们？是啊，不然怎么可能啊。我在蓝星可是有不少门路的，你们不知道哦。美琪小姐，现在该播放必杀技了是吧？啊，是的，没错，下面请看大屏幕吧。绿组连得三分，真是不可思议，本环节的五分全被绿组哈曼选手夺去，差距一下子就拉开了。不过红组的选手不必担心，还有最后一个环节，内容是请看题目是，请说出你对屏幕上出现的人的了解，越多越好。啊哈，这个怪里怪气的题目啊，不管了，总之大家看屏幕吧。刚才那是什么？太快了，看不太清楚，不过好像有点像美琪姐。现在请各位抢答吧。这是谁想出来的这个问题？一会儿让他一定吃不了兜着走。应该是老姐没错了，香风。啊，如果是美琪姐那就好办了。嗯，一定要把分数争取回来。红左请回答。屏幕上的人物是美琪姐，是我的大姐头，会做饭，平时做出来的东西很好吃，不过要是超常发挥就会做出毒药来了，而且一定会逼着别人要全部吃光。哈哈，没错，不听话的话她就会非常非常的生气，她生气的样子是很恐怖的哦，性格大变，变成残暴的老妖怪。哈哈哈哈，红组选手突然因为不明的原因失去了抢答资格，这样的话就让绿组选手来代替他们回答吧。绿组选手请回答。真是没有办法。好吧，我来回答吧。虽然我对美琪小姐了解不多，不过你的心情我懂，现代女性就是要独立自主，坚韧强悍，这样才能在社会上立足。我觉得美琪小姐是这部动画里除了我以外最有魅力的女性角色了，继续保持下去吧。没想到能在这个节目上遇到这么了解我的人，多谢哈曼小姐支持，我决定把剩余的全部分数都给绿组，恭喜绿组获胜。红组虽败犹荣，我们将送上安慰奖，奖品是查尔社岛旅游券两份，机票食宿全包，一张券可供全家使用。虽然只是第二名，但是奖品也是挺不错的哦。嘿嘿，查尔社岛，等战斗结束以后一起去吧，我也想认识一下查姆拉呢。接下来要揭晓的是今晚的最终神秘大奖，那就是由我美琪耗费10天10夜呕心沥血研制出来的真碎石拌饭进化版。我对自己的厨艺还是很有自信的，绿组的各位请品尝味道吧。
将尾声刻的时光。